我们的分量很多的。还有什么有菜？先吃这个美味口味。那你想吃什么？那我带你去吃个好吃好不好？好啊。我卖油炸粉喽，新鲜的油炸粉哦。那都没有，就吃那个。老板，这个油炸粉怎么卖呀？哦，我们这个油炸粉是88块钱一份。什么那么贵的？没办法啊，我们这个油炸的是每天新鲜的，要经过很多个工序才能做出来这么美味的，吃起来很香，咬上一口入口即化。那给我们来一份吧。好的，再给他来一勺，你们的粉做好了。今天来试一下88块钱的油炸粉，太香了，入口即化。